中国已经获得科技制高点，美国需要模仿中国才能战胜中国。大家好啊，我是你们的朋友大野猫。杰克·沙利文，美国前国家安全事务助理，2026年4月15日在《外交事务》杂志上发表署名文章：中国已经获得科技制高点，美国应该如何努力才能重新取得领先优势？这篇文章发表之后，在美国、在中国引起了强烈反响。大野猫认为有必要分享给大家。文章开场，沙利文这样强调，在大国竞争当中，能够胜出的国家往往是那些善于适应的国家。如今，科技已经成为中美竞争乃至更广泛的世界格局塑造之争的核心。美国必须再次做出调整。这场竞争正在席卷包括半导体、人工智能、生物技术和清洁能源在内的前沿领域。为了取得胜利，华盛顿需要对成功做出清晰的定义，并制定一套清晰且连贯的战略来实施这一目标。几十年来，美国对华政策一直基于一个看似平静却意义深远的假设：北京在本质上与美国在同一场竞赛当中，只是稍微落后。中国被视为一个模仿者，擅长模仿，创造能力落后，最终依赖西方技术。美国的领先地位被认为是长期的，甚至可以自给自足。但是这种假设并未得到证实。中国已经不再仅仅追逐美国的创新，中国正在追求一种不同的力量理论，将生产规模和对关键投入要素的控制置于其国家战略的核心。当美国更加专注于保持其在创新突破方面的领先地位，并自信这些突破会自然而然地转化为经济、军事和软实力的时候，中国则着眼于追求将技术进步转化为贯穿其国家经济安全体系的实际应用能力。换句话说，当美国在进行一场竞赛的时候，中国则在进行另一场竞赛。尽管这种转变是逐步发生的，但是其后果如今已经不容忽视。在各个领域，中国已经建立或正在建立对全球的主导地位。这场竞争的重点并非仅仅是战胜中国。如果美国在某些相对指标上领先于中国，但是没有办法将它造福美国人民，那么终究它是失败的。实现这些目标是美国在21世纪治国理政的核心任务，需要超越党派界限，贯穿多届政府思维模式的转变。但是现在就落实这些转变迫在眉睫，因为科技实力正在以前所未有的速度直接转化为地缘政治的实力，而且美国多年来首次面临一个真正的势均力敌的对手。接下来，沙利文详细介绍了中国是如何通过产业政策、国家大战略一步一步获得对美国的创新优势。根据报道，中国的成功秘诀在于国家主导的产业政策，目标长远，政策性连贯，再加上更重要的自力更生，从来就不依赖任何国家。沙利文认为，中国根本不需要在所有前沿领域取得领先，只要通过在几个关键节点进行控制，比如说稀土、原料药、机器人等领域就足够了。
因为无论哪个国家失去了这些关键产品，任何领先技术都没有办法落地。与此同时，也是美国必须反思的，治理模式是中国的成功取决于他们的政治制度。比如说，通过集中力量，能够迅速将庞大的国家资源用于实现国家目标。具体一点，通过国有银行、产业政策、采购和监管等各个环节协同进行，国家不受自由市场的约束。它意味着可以大规模调动资源，补贴激烈的竞争，最终孵化出几个类似比亚迪和华为这种产业标兵。对于美国来说，完全复制中国模式它是不可能的，但是美国必须找到一个生存发展模式，保证创新的同时，还要生产先进的技术，并且在国家层面驱动在经济和国防工业发展的关键投入要素。对此，美国科技战略需要保护如下4个方面，并且重新建立领先优势。首先，美国必须重新建立其科技工业基础。第二点，在军事领域，必须专注于快速创新和适应当前世界的变化，并且保持对中国的战略威慑。第三点，华盛顿必须建立一个民主数字秩序，只有符合美国价值观的伙伴才能够共享美国的科技创新。最后，必须从战略上稳定中美关系，不能让其走向失控。另外，在计算科学、生物技术和清洁能源方面，是美国无论如何都必须完全掌握而且取得领先的领域，因为这些领域代表着人类文明的未来。在这些领域取得突破、取得领先，是战胜中国的最基本原则。因此，美国需要相应的政策与连贯性的投入，才能够实现上述目标。请大家记住，与中国的竞争是一场马拉松比赛，而不是100米冲刺，所以保持目标一致且连贯至关重要。对于美国来说，加强教育领域的投入，培养更多的科技人才，与私营企业合作，让更多的创新落地，以及针对美国政治体制进行深化改革，财泰冗员，精兵简政，保持美国政策的活力以及治理模式能够快速适应世界的变化。最后，沙利文这样说，这项工作需要数十年，而不是几年，更不是今年。这是我们这个时代一项具有决定性意义的国家工程，美国人民完全有能力完成这项工程。有人问怎么看，咱这么说，杰克·沙利文虽然他现在不在美国的权力核心，但是他的头脑仍然非常清晰。在全面迎学宣传的大环境下，美国的政治全面呈现出不正常的情况下，他依旧保持敏捷的思维，这是非常可贵的。对于美国来说，现阶段与中国的竞争已经到了关键节点，现在的情况必须做出选择。而沙利文的这篇文章就好比一股清流，与华盛顿保持着根本的不同。首先，沙利文强调，中国和美国之间的竞争不是一朝一夕，不是一城一地，而是一个长远而漫长的过程。最近一段时间，特别是特朗普当选总统之后，美国与中国的竞争至少在华盛顿方面呈现出非常不正常的现象。比如说，按照特朗普的说法，只要针对中国加征关税，
只要额度巨大，中国受不了了，就会立刻投降。也就是说，美国单一政策就能快速战胜中国。还有就是，如果我们针对中国进行芯片管控，不是一个长远的目标，而是在不久的将来，我们就能孵化出属于美国一指定乾坤的科学技术创新，然后凭借着这项科学技术创新统治全世界。再就是美国研发出来什么致命性武器，然后这个致命性武器就能取得中美竞争的胜利。对此，沙利文认为这些都是不正常的现象，它并不符合中美竞争的彻底走向。沙利文认为，中美竞争是一个长远的过程，它非常的漫长，美国需要政策的连贯性。而且沙利文非常清晰地看到，虽然中美竞争中美实力的对比取决于科技实力的变化，但是归根结底，它还不是科技创新，而是治理模式。为什么美国一盘散沙，中国却可以集中力量办大事？这才是美国需要反思的。中国为什么能够集中力量让先进的科技落地，而美国却做不到这一点？这才是应该思考的。也就是说，沙利文的这篇文章让我想起了另外一个人，乔治·凯南。在1947年的时候，乔治·凯南曾经给美国国务院发了一封长电报，需要遏制苏联。但是乔治·凯南的说法，所谓遏制苏联，就是对美国进行深化改革，通过改变美国的做法，通过改变美国的体系，赢得治理模式的竞争。与苏联的对抗不是拉帮结派、打打杀杀，而是进行内部改革，通过教育培养人才，通过合作培养技术，这才是美国的制胜法宝。这一次在沙利文这里有充分的体现，也就是说，他正在准备自己下一份工作。在民主党再次执政之后，美国国务卿就属于这个人的。然后沙利文会带领着美国和美国的盟友再次开启与中国的对抗，而这一次与中国的对抗目标是一个长远的目标，政策是长远的政策连贯性，这才是这篇文章与那些爽文的根本不同之处。另外，沙利文也清晰地看到未来科技的走向主要在3个领域：计算科学、生物技术和清洁能源，代表着人类发展的未来。计算科学包括人工智能在内，中美两国现在势均力敌。生物技术方面，美国小幅度领先；清洁能源方面，中国大幅度领先。但是对比长远规划和长远目标，现在的领先优势都不是领先优势。中美两国在科技方面的竞争取决于各自的治理模式和政治制度，这才是美国需要关注的，而不是具体的科技项目。但是大野猫认为，这篇文章归根结底还是在喊口号，体现了沙利文这种理论强大但是缺乏实践的美国政客的一贯作风。虽然美国需要深化改革，虽然美国需要团结一致针对中国，那么如何实现呢？比如说，特朗普问题已经彻底撕裂了美国社会，这种撕裂不是1天2天就可以能够整合的。美国在整个混乱的过程当中，需要10年或者更长的时间进行缓和。但是对于中国的竞争来说，对于美国这方面的改革来说，美国有没有10年，还是一个巨大的问号。
另外，沙利文的计划也是非常天真，他要与中国激烈的竞争，把中国排除在美国的体系之外，还要稳住与中国的关系。这种既要又要，又当又立，这种情况是美国巨婴的经典表现。也就是说，在这种情况下，沙利文没有逃出时代的局限性。在这样的场景下，还是美国说了算，美国怎么做都可以，还没有离开美国营学的叙事。当然了，有人可以这么说，如果沙利文不采取一些营学的方式，他的文章没有办法获得市场，没有人去阅读他的文章。当然了，我们可以这么说，但是对于美国来说，中国是可以做到没有营学，中国是可以做到实事求是，为什么美国却做不到呢？中国可以集中力量办大事，同时反省自己的政策方面的不足，并且加以改正。中国可以深化改革，中国可以反对腐败，中国可以整顿自己的内部问题，但是美国为什么却纵容腐败，纵容自己的堕落，纵容自己的不堪呢？这才是美国需要面对的，而且这些东西是需要具体的实践，而不是喊出几个口号来。沙利文强调，美国需要科教兴国，美国需要培养科技人才，但是美国的教育体系，特别是它的公共教育体系已经烂透了，而整个过程已经经历了几十年，而这些东西不是一朝一夕就可以改变的。按照沙利文的说法，只要民主党执政，只要他出任美国的国务卿，只要他们再次领导美国，就能马上扭转乾坤。对于缺乏实践的政客来说，这是完全不可能的。也就是说，即使按照沙利文的说法，美国可以转变思路，把中美对抗变成一场长远的对抗，但是美国想实现这种政治共识，需要内部团结，同时需要整合自己的力量。但是就现在美国撕裂的程度是根本办不到的。也就是说，按照沙利文的说法，中国现在已经获得了科技制高点，美国需要模仿中国才能战胜中国。但是如何模仿，如何整合美国的力量，基于现实，它就是天方夜谭。也就是说，沙利文在理论上点出了美国与中国竞争的最根本问题，但是在实践领域，那是不可能完成的任务。大家怎么看？底下留言。好了，这期节目就到这儿，喜欢大鱼猫节目别忘点赞、评论、转发，没订阅请订阅一下，谢谢大家。